美丽中国行，生态乡村游，欢迎来到我们今天的节目。今天我将带您到哪里寻找好吃的好玩的呢？赶紧开启今天的旅程吧。秦岭之巅，嘉陵之远，嘉陵江腔音迎耳畔，这描述的是陕西省宝鸡市的凤涧。凤涧呢，古称凤州，始建于秦朝，这里被誉为凤凰之乡、羌族故里。羌族风情游在这里可以说是极富特色，游客不仅可以感受羌族文化的神奇，有的还可以参与其中，欢乐互动。哎，您看好了，这就来了。欢迎大家来到美丽的羌族故里，中国最美小城凤县石头羌寨。这是羌族风情园里一场有趣的羌族婚俗活动，每天都会为游客表演，游客可以参与其中，用围脖拔河的方式，看谁能有幸成为新郎。围脖拔河胜利的游客要接受筛糠式的庆祝和新郎的角色扮演，获胜的游客要换上羌族服装，猜猜哪个是自己的新娘，猜不准要罚酒的哦。这只是羌寨的婚俗表演，其实从前真正的羌族婚嫁也要遵从父母之命、媒妁之言的，迎娶羌族新娘绝非易事。各位兄弟们，你今天要把我们羌族的姑娘带走，在我们羌寨啊，要放三年的牦牛才能带走啊。这么火热的场面，很多游客都愿意凑个热闹，尝试一下当新郎新娘的感觉。带走豪情，想不想看一下我们羌族姑娘的容颜？特别想看一下。我现在正在陕西凤县的石头羌寨，刚才山上的演员们呢正在演绎的是羌族的婚嫁表演。这个小伙叫什么名字？我叫韩昌。韩昌，我们下面呢一起就随着韩昌一起走进羌族的文化。这是一个鞋垫啊，更是他们新郎官好吗？这鞋垫有点小，有点小，不要紧，穿着小鞋走阳光大道啊，来好吗？来，接受吧，他们敢担心啊？哎呦，谢谢。新娘向新郎赠送了定情信物鞋垫，接着新娘就要给新郎说悄悄话了。那么这又是怎么说的呢？我你采访一下，新娘给您说的啥悄悄话？我啥都没听见嘛，啥都没听见，你看话都说到脸上去了，还没听见啊？那这悄悄话是怎么跑到脸上去的呢？这可是一般不外传的秘密，我们现在给您揭开谜底。嚯，原来脸上的唇印是用口红涂上去的。奉献这种羌族文化给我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它这种文化气息特别浓。到奉献旅游的人都会到羌族风情园去玩，游客不仅能参与一些羌族传统的习俗表演互动，还能感受羌族文化精神的传承。羌族先民的图腾崇拜是羊，视羊为祖先，希望能得到他的庇护，他们供奉的神全是羊身人面。在奉县的很多村庄，羌族还保留着对歌的传统，而羌族神奇的民间技艺至今令人称奇。爆弹是羌族传统的体育游戏，在直径1.5米的圆中放四块大小相当的石头，由一人当保弹人，他锻炼人的眼力、腿力和灵活性，娱乐性很强，很受羌族青少年和游客的喜欢。保弹人要出其不意地寻找时机袭击保弹人，保弹人呢则以旋转的形式用一只脚蹬扫保弹人，保弹人不能进圈爆弹，保弹人不能用手拉人，如果两块石头被抢走，保弹人就输了。这种羌族的推杆游戏是一人紧握一端，并将木杆骑在两腿之间作为防守，另一端则用力向前推作为进攻。推杆比赛由于防守的一方较为省力，进攻者可以多个人。羌族的推杆游戏是右边的羌族小伙子能赢呢，还是左边的现场观众能赢呢？我们敬请期待。我来当裁判啊，预备，开始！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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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让我体验了一下当了一回羌族人，有这种感觉。胜利的一方会喝醇香的扎酒来庆祝。好啊！胜利，你的羌族话怎么说呀？羌族是一个很会自娱自乐的民族，在农活休息时间找一些游戏缓解劳作的辛苦，现在已经被演变成了羌族文化园里的表演项目，吸引了大量的游客驻足观看和亲身体验。自己的那个亲身体验着，把这个羌族文化这种这种那个底蕴。其实推杆在大型民族山水实景剧《凤飞羌舞》里表现得更为精彩。节目每个双休日专门为游客演出，展现凤县古羌儿女勤劳、勇敢、淳朴、善良的民族精神。门票168元，依然场场爆满。推杆游戏是剧中的高潮桥段，极富民族意味。但是杜威能在感受羌族文化神奇的同时，挑战自己的极限吗？旅游小贴士：凤县羌族风情园荤素表演和游戏活动常年为游客免费表演，观看大型民族山水实景剧《凤飞羌舞》则需要花费100到300元不等。享受这个歌舞盛宴，就能全面了解羌族的历史文化风情。眼前这些镶嵌在悬崖峭壁上的螺纹钢筋，静静地铺成了一条令人胆战的绝壁之路。它有一个非常浪漫而又温馨的名字，云中漫步，还有一个令人胆战心惊的名字，绝壁飞渡。它要求体验者在安全带的保护下通过这条150米长的绝壁之路，然后平安返回，挑战自己的心理极限。这是凤县灵关峡景区最著名的羌族旅游体验项目，每人每次收费20元。实际上大多数游客都是望而却步，即便是倒给钱都不敢上的。杜威在大家的鼓动下能够完成绝壁飞渡吗？这个高度是30米是吧？对，这个高度30米够高的吗？系紧一点，我胆子小。这个不要紧，这个由我们专业人士在后边做防护的。啊，你们会跟着我上去？对对对。那还好。在空中走完全程，往返要300米，杜威还是有些忐忑。那我如果走到中途的时候，然后特别害怕回去，行吗？这个体验自己的话，考验自己的话，尽量还是一定要走完全程的话，你走完全程，对啊。穿戴好安全护具，明白了注意事项，就可以出发了。那我再教你。有信心没有？有。加油！加油！加油！旅游小贴士：游客要听从景区的工作人员安排，佩戴好安全护具。心脏病、高血压患者以及恐高症者不宜攀登。绝壁飞渡的起点在30米高的半空中，所以要走一段这样的坡，再通过爬上直梯才能到达出发点。这个还要爬这个呀？面对这样直上直下的铁梯，杜威觉得有些担心。他们家小院的木梯一样，这样是吗？爬上来的主要我没爬过木梯啊。人生总要第一次的。我要挑战一下自我。绝壁飞渡的起点，让人心里头空落落的发虚。感觉怎么样？我现在感觉浑身发抖，什么？总数。哎呀，我天哪，太害怕了。马世界，我站不起来了，现在。腿都软。我腿软了，怎么办？无限风景在前方，咱们来到最艰险的地方，风景是最好的。哎呀，我走不了。那你走的时候一手扶钢丝，一手拽这环就行了。哎，那我看哪儿啊？我不敢往下看呢。不要往下看，你就看里边，或者往高处看，千万不要看下边。据工作人员讲，在危险环境下说话也是疏解紧张情绪的一种有效方式，能够给自己壮壮胆儿。我走不了，我走不了。怎样迈出第一步其实真的很难，那是自己和自己的心理较量。游客们也为杜威捏着一把。我走不了，真走不了，一步也不敢走，我都抖了。我说你不要看下边，我在你后边跟着你。哎呀，我害怕，感觉确实要挑战自我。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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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问题。加油！加油！加油！
走在绝壁之上，谁的内心会无比强大呢？你后悔，你恐惧，你软弱，你无助，但是你别无选择，只能选择勇敢，选择坚强，选择向前。有信心吗？有信心。有信心听着挺软的。有信心，只是没有底气说有信心。没问题，没问题。我觉得如果这个真是150米，如果能走过去的话，真的在这世上没有再艰难的事情。如果这个能走过去，我觉得任何事情你都能过去。加油，加油，加油！我今天虽然我吓得浑身发抖，但是我还是想，怎么说呢，挑战一下吧。其实我们的摄像师杨一健早已背着几十斤重的摄像器材走过了绝壁飞渡，一边拍摄一边鼓励杜威，消除他的紧张情绪。看着我们勇敢的团队，杜威也渐渐鼓足了勇气。其实周围的环境非常美，但是我根本就不敢看它，没有这个精力去看它。我现在所有的精力啊，都在我的这个脚掌和这个安全带和这个钢丝上。你很棒，谢谢。现在有一点点适应了，不是像刚才那样子，刚出来的时候，然后腿也抖啊，手也抖啊，然后连嘴也抖，吓得都哭鼻子。奉县每年旅游接待量是400万人次，顶冠峡景区是首选之地，但是真正敢在绝壁飞渡上一试身手的，也就只有几百人，有不少是羌族儿郎，可见其勇敢。绝壁飞渡曾经搞过一次比赛。有人最快用3分钟就走完了全程。这块是最危险的地方，因为这个石头啊是凸出来的，所以说很影响人的身体经过，用身体贴着它来走可能会更安全一点。我才看到我已经战胜了这么长的距离，胜利，胜利就在前方，胜利就在前方。据工作人员讲，在绝壁飞渡上要尽量的快走，以减少内心的恐惧。全身的力气都在这个左手上，他扶着钢丝，我现在左手都是酸麻的，已经左手麻的都不能动了，因为我太紧张了。现在才有这个时间，还有才有这个精力去看看四周这个环境。这灵关峡呀，四面环山，半水，我觉得真是太漂亮了。嘉陵江的水就是从这儿进入重庆，然后到达长江，是吧？对对。啊。杜威加油！杜威加油！杜威加油！我是越来对自己越有信心了。经过大约20分钟的时间，杜威完成了对自己的极限挑战。底下的朋友，我到达终点了，马上就差一步了。加油！我都表现怎么样？相当棒。我跟你说，我吓得浑身都是汗，我刚刚都哭出来了，你知道吗？是不？朝上加。确实挺佩服他的，这么高都能走，能走得完。谢谢你在后面一直保护，能在这种美丽的生态环境下来挑战自己的这种极限，我觉得真的是太值得了。旅游小贴士：灵关峡景区以特有的丹霞地貌、奇异的峡谷景观著称。在宝成铁路原址上打造了国内首家宝成铁路文化主题公园，策划设计了小火车观光、户外攀岩、气泡枪等十几个体验项目，惊险刺激，乐趣无穷。用什么来奖励一下杜威的勇敢呢？在奉县有这样一个隐秘的小村落，树木青葱，天空湛蓝，还有清一色的农家乐，仿佛世外桃源一般。在这里藏着一道美食，羌族八大碗。只有品尝过八大碗，才能说真正来过奉县。而羌族八大碗就是吸引游客不去山路艰难的乡村传奇美食。在很多地方都有八大碗的客宴传统，但是以蒸菜为主的羌族八大碗却是与众不同。八大碗传人刘翠英做了几十年的蒸菜，今天她要给我们做最拿手的羌族八大碗。炭火要烧得恰到好处，等到炭火的热力让水沸腾，才可以把白肉放进去。
对于刘翠英来说，火候的把握跟调料的配置是最重要的，这一切都是靠她的手感和以往的经验。羌族人很重视这种肥而不腻蒸熟的饭菜，只有这样的饭菜才能支撑他们长时间上山下地的辛苦劳作。白肉在滚烫的油里炸成金黄色，炸完的土豆看起来焦脆可口，让人很有食欲。用调好的汤汁滋润着焦脆的土豆，辣椒跟肉的香味互相融合着，开始上锅蒸。蒸菜的特点是把各种肉加工后上锅蒸，既保持食材的营养不丢失，又能发挥出最佳的味道。每桌八道菜，那种家常任意做出来的羌族的味道让人垂涎欲滴。现在人们演绎出了更多的花样，还添加了不少清淡的凉菜，中和荤菜的油腻。当地人何小刚大哥很有心得，而今羌族八大碗已经是奉县的标志性美食之一，为他们的农家乐带来了巨大收益。这桌乡土味十足的客宴足足做了两个半小时，这样的饭菜能不美味吗？对，老师，这一桌子呀，就是我刚才给你说的凤州蘸菜。哦，我知道了，这就是刚才说的那个羌族八大碗，对对对，刚好八个。哎呦，这一桌子美食我都流口水了，我快尝一尝。这什么呀？这个是非常有名的这个凤蘸肉。感觉是肉哈，感觉挺密的，但是吃到嘴里边入口即化，肥而不腻，真的很好吃。嗯，好吃好吃。但是这个应该是小生肉。实际上这个荤菜啊，是我们这个当地的民俗一种习惯。他因为上山要经常去干活，下地劳动，所以要不吃这些东西啊，就是这个干活干起来就没精神，知道吗？这些食材呢都来源于我们当地农民自己种的一些这些蔬菜，所谓的一方水土养一方人，这也是我们最值得骄傲的地方。无论是羌族婚嫁表演还是民间技艺，无论是绝壁飞渡还是羌族八大碗，都可以看到奉县对羌族传统文化的悉心保护和血脉传承。正因为如此，民族和谐之花才会更加绚丽多姿。这次神奇的羌族之旅让我感受到羌族文化的魅力，我也在绝壁飞渡上挑战了自己的极限。美丽中国行生态乡村游，我们继续出发。奉县的晚上是不夜城，游客在这里可以欣赏凤飞羌舞演出，也可以在国家四 A 级景区凤凰湖赏美景。那里有180米高的巨型音乐喷泉，更可以欣赏4100盏太阳能星星编织而成的星光瀑布。嘉陵江穿景而过，交织成一幅一真一幻、如梦如画的美妙画卷。生态文明的发展之美被奉县诠释到极致。好了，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了，下期节目我们不见不散。在将近2700米的紫白山顶，分布着上百个深不见底的竖井，里面藏着令人赞叹的奇特景观。山上采回来的树叶也可以做成美食，它还有一个美丽的名字，观音粉。敬请收看探险紫白山。